快来看呀！两只大熊猫在树杈上睡着了，一只坐在树杈中间，脑袋耷拉在树干上，另外一只直接就横在树干上趴着，一动也不动，睡得很香啊。天气实在太热了，它们也不得不进入午觉时间。因为天气太热了，奶爸奶妈要把大熊猫给收回空调房中。你们知道吗？大熊猫在室外天气不能超过25度，超过25度的时候，大熊猫就得收回去。于是奶爸奶妈就想要把大熊猫从树上引诱下来，拿着长长的竹竿，顶着小苹果，把大熊猫从树上一步一步把它诱导下来。可是大熊猫怎么也不想下来，因为趴在树上实在是太舒服了。于是奶爸奶妈三番五次地想尽一切办法，想要从树上把大熊猫给诱导下来。可是大熊猫实在是太懒了，怎么骗也骗不下来。奶爸奶妈很无奈，在奶爸奶妈的精心准备下，结果大熊猫睡着了，露出来个大屁股。哎，太搞笑了！看大熊猫真的好有意思呀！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喜欢大熊猫吗？